心怡，别怪我，出来混没谁容易的。不是你，找不到那个女孩了。就你了，给我好好服侍顾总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顾总，难道是顾氏集团的顾寒松？真的是顾寒松，交上这样的金龟婿，我这辈子都不用愁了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是他，真是天助我也！你回去吧，不用你了。跟我玩欲擒故纵是吗？快给老子开门！哎，陈大少，怎么是你？陈少爷，那我跟我走吧。梁心怡，你坏我好事，这笔账我记下了。